了，你也记得不哭的拼命叫爸爸，是吧？我愿意。这不是刚才那个漂亮的风筝吗？跟你干什么去了？啊？哎，爸，我就说吧，好红阿姨肯定有意思。说两句我爱听的，我就让你复习。姑娘能不能脱身？真的，梅花红桃的男女主，他两个人都是特工。他是一个就是很多面的，他有他在做任务的时候很果决的一面，然后也有他在面对自己感情上比较温柔的呀柔情的一面，所以这两面应该是未来的我的一个挑战，也是我需要做足准备的一个地方。